然后很欢迎大家来今天的哲学费星期五哈，我们今天很高兴，邀请到最近非常火热的在台湾谈独立公投郑明志先，然后主要的倡议人，然后以及发起人，郭培宏先生，我们热烈掌声欢迎他。甚至有可能有些人就像做很多议题，有些人支持但是他没有行动，有些人支持认为这是对的，但是呢他有太多的考量，以至于这件事情从来都不会发生，然后只是在网络上打嘴炮，然后互相，所以今天请郭董来有一个重点，就是说他是有行动方针的，我们不可能不仅只是在理论的层面上面去讨论到底什么叫独立公投？比如说我们在文案里面写，独立有很多种概念，是从哪里独立啦？台湾是不是已经是独立的国家啦？然后难道台湾不是独立的国家吗？然后说如果独立的，为什么还要做独立公投？我们要跟全世界讲台湾不是一个独立国家。可是如果我们自己是独立的国家，也会出现一个问题。但是我们还在中华民国体制下面，除非我们要玩那种模糊性的中华民国等于台湾，台湾等于中华。所以我们其实在谈独立公投，他认为台湾是独立国家的这一群人，很有台湾心的人，在某个方面其实也是模糊的，因为他没有想要去抛弃中华民国体制这件事情。那真正的独立，目前我们可以找到一个独立是从中华民国体制脱离出来，而同样的是认为台湾跟中国互不隶属的关系。那现在呢？这个有些人就觉得说，现在的本土政权啊，非常的辛苦啦，我们有中国的压力啦，还有美国之前的不好的印象。当我们要谈一些独立的事情的时候，比如说两国论的时候，其实会造成某些恐慌跟危机。可是我们发现，我们好像没有办法，即使我们遇到一些危机被威胁的时候。实际上我们的政府没办法做，即使完全执政，他也没办法做什么事情。中国的军机过来，共谍过来，或者是跨越你的台那个九段线，或者是跨到海峡中线，或者是他在国际改你的名字，变成中国台湾。我们发现我们只能出声明稿。那出声明稿就好，那我们可以做什么事情？所以今天非常高兴是请到郭董事长来跟我们讲，因为他在从过去黑名单的经验里面，因为他其实是带着台独联盟的一票人闯关回来台湾，然后打破那个党国的禁忌。那当然大家都听过黑名单的故事，就是我们看到那个 V 怪客的故事的原型，那就是在灯一关下来的时候，当郭培宏要讲完话的时候，所有的警察都要去抓，等着要抓他。当灯一关的时候，那个所有人都再把它打开的，所有人都戴上黑名单的面具，然后郭培宏就是他没有戴面具，他就这样，就这样子从人群里面走开。那所以那一颗真的有想象力、有创造力的那一代，到目前为止大概就是六十几岁、七十岁。但是我们不会因为我们比较年轻就变得我们比较希望，可能我们比较年轻，我们还要变得不见得比较有想象力，可能更怯于行动。所以今天请郭董事长来这里谈这个问题的时候，他是用一个跟我们一样是对这个议题有兴趣，对这个议题想要琢磨跟这个运动要努力的角度来跟我们分享可以做什么，然后应该要做什么，要往哪个方向去。那大家再次热烈掌声欢迎郭培宏。谢谢沈教授，谢谢大家的参与。上一次在哲学星期五演讲是在很多年前的，我离开政治运动很久，而且也没有想到要回来。我想那个突然间高雄的哲学星期五邀请我去演讲，因为二十几年没有
演讲了，那天是晚上七点，我是六点就到了，然后偷偷看一下会场好像没有人，六点半又会场没有什么人，到六点五十，哎，只来了四个朋友，哎，结果后来我发现这四个朋友都是高中生，后来大概那天的人数是就是像我们现场这么多了哈，啊，我想那人很少，那那个时候好像也是总统期间。那个正好我们的总统候选人小英正在台上保持现状，那我想那么少人，所以没有关系，所以我就拼命的对这个保持现状发表的意见，哎，讲的还哎有一点点严厉，哎，啊，我想讲完就算了，哎，没有想到隔天也接到一个纽泽西的朋友打电话来，也接到一个基隆的一位牧师打电话来说，哇，你昨天把小英真的是批得很厉害，我想也许就种下了我今天终于要面对小英的处罚的时候，这实在是一件那个一个巧合，所以今天来到这个地方，我就小心翼翼的哈，所以你们可以看，我觉得在讲话非常的有礼貌。那今天在场那个很高兴，我至少知道有三个人，刚才有位那个林小姐，她也是当然是综合事件的主要策划人，所以今天大家算是29年前综合事件那么遥远的事件，很多你们都还没有出生，可是今天那个主角在这里，主要策划人在这里，还有参与者，所以坦白讲这也是一个不容易的场合了哈。那因为我的时间是两点到四点，是不是？对，我跟你说，所以那个我知道一下时间限制。那今天这个题目啊，因为我是前天晚上快半夜的时候突然间知道有这场演讲，那也没有仔细看题目。这个题目跟喜乐岛人民的诉求有一点点点不同，嘿，我喜乐岛人民的诉求是独立公投，以证明路人的话，为什么？因为制宪是一个比较大的工程。好，那其他的人们，我们着重只是在想说，让台湾是不是能够成为一个正常化的国家，让我们的人民可以在世界上跟其他国家那个平等的这个相待哈。那至于那个我们这个国家那个未来的发展要更深一层的要自信哈，我把它摆在比较后面的层次的。啊，这没有什么关系，因为美国独立建国以后，他们也是花了十几年才制定他们的宪法的，好，所以实际上学校人还有独立公投以证明路人，好，那我们的诉求就是希望台湾加这几年建设化的国家，啊，什么叫建设化的国家哈？我想一个建设化的国家哈，应该哦，我想不老多一点，四月份那边。WHA 哈，对不对？咱不是 WHO 的成员，啊，咱们 WHA 这建设化国家应该是足简单哈，会当伊啊参加。那若讲是较政治化的组织就歹讲啦。诶 ，WHO 这个是一个有关的医疗卫生，这看吼，这个迄个大家人息息相关，甚至不是讲伊帮忙人，咱帮忙伊，这块呢应该和政治无关的，这种一个建设化的国家哈。应该是会当参加嘛，吼！啊，像咱即摆你看，咱含观察人会当，咱人当搞搞，当弄过弄下，那无什么意思。所以是啊，咱免参加，因为咱就是一个正常化国家。啊，我记两年前，咱含观察人怎样子的时阵，迄阵有一个国家的代表有去咧替咱讲话啦。啊，这个国家的，这个国家名叫做圣文森啦，伊是到即摆咱台湾还在准备的外交部之一啦。啊，这个代表，伊就讲讲，阮国家较十万外个人，阮一只地当有一个代表。为什么台湾的人口数是阮的200倍，伊袂当有一个代表？是啊，咱袂当有一个代表。是啊，10万9000人口的迄个圣母社当一个代表。原因就是，咱毋是一个正常化国家。哦，我现在讲一个正常化国家，因为头前迄个咱主持有。我会讲讲，哦，讲咱动力是要用，是中华民国体制之花，会使遐个代志听我聊，讲起我对迄种，毋是遐大兴趣。我重点是讲，咱那个是一个迄落，迄个伫国际社会，咱若是伫正常化国家的时阵，有啥物款好处？因为国际社会国跟国之间吼，有啥物款的争议要解决吼？伊即摆咧合作规章、规章也讲有效啦吼。要用和平的方式解决啦。
一个国家要求完全化，一个国家吼，哦，这不是大事，这不是小代志啊。所以像美国是不能挂的，那世界第一强国，但是美国比咱韩国蛮强的啊。美国想要招他其他小国，那不是遐尔简单的吼，对无？啊，所以咱是啊，要希望自己正常化国家，要入去国际社会，就是咱希望会当保护，互咱台湾咱正好的一个吼、哦，一个会当徛起的一个所在。咱会当得到国际社会上的这个保护啦，哦，啊，当然咱有即款的需求是啥物？咱台湾有一个厝边啦，这个厝边叫做中国嘛，啊，中国有哩讲就是要在咱澳门，要在咱交谈，所以咱海港是讲咱需要紧密的与国际社会，啊，会当希望这个迄个海安全的，啊，这个迄、那个另外你也讲变成一个正常化国家，诶，迄个迄条条上上。应该其他国家伊肥大，袂怎肥大嘛？吼、哦，像即爿你看北韩伊，迄落发射光肥大，迄离美国就足远啊，哦，美国就气噗噗啦，对无？迄个是一个国家，应该其他国家吼，即、哦這个无应该用伊个肥大比来。当然我嘛，迄个常常咧讲吼，其实我嘛无遐烦恼迄个肥大，因为肥大大块吼，是大爱总统，大爱小伊遐袂大得来，对无？嘿，啊，佫大家台北市。伊个台湾面食是较有面见的，我只白拿头，人家要肥大大个大台北市，大下面大拿头。啊，我有一面是国际交合啦，一个新加坡，迄嘛是二十几当地国际交合的好朋友吼，伊是一个华人啦。啊，迄落但是去参加一个晚会吼，伊毋知是有面子话，还是迄落创啥，出来咧看我边个国官哪里就话啦，伊讲啊，你台湾人想袂开啦。迄中国买大，毋是对台湾啦，伊是迄瞄准美国啦，嘿，啊，就毋敢对美国，啊，目标对台湾啦，你毋免更加嘿，迄咱大家华人爱团结起来对付美国啦。啊，我讲，啊，无你看到习近平叫飞大对新加坡，嘿，啊，嘿，对新加坡，还是要对美国，因为一个正常化国家，其他国家毋敢对你安尼啦，哎呀，对你安尼，国际上其他的人嘛不平则鸣啦，啊，一个正常化国家。你的点，你个隔壁国的军舰，跟咱个你个士兵射来射去，敢袂当？即个迄落无人机个咱当射来射去。对，虽然咱个政府啦吼，咱政府逐个人讲已经做好准备啊，但咱家己想看嘛，中国伊个迄落无人机飞大呾，无人机不敢射来射去，伊敢是无袂射？迄咱中国人吼，以及大家想讲啊，无只无人机啦吼，啊，你个烦恼啥？但是你到尾想着讲，万一啦吼，伊也倒一日想要进攻，伊决定九点半要来进攻，啊，伊咪同你共款，安尼说是讲，伊一日伊派两只，伊派十只，啊，伊派二十只，啊，咱嘛是等遐政府讲话有准备，好啊，结果伊九点十五分半就好伫开始，台北、台中、迄个台南、高雄，伊分安尼飞过来，啊，同时伊伫即个迄落福建遐一百只飞机也飞起来，哎呦，恁敢会赴啊？吼、哦，当然我是无敢讲中国有迄款个材料，吼、哦，真正会当大家飞来到台湾啦。但是咱是毋是会受到足侪伤害？对，啊，咱政府准备好也是讲准备啥物准备好啊？我甲大家讲个，中国伊做遮其实吼，我想伊毋是武力个威胁，伊是伊个做伊个武力个前哨战啦。伊安尼说，安尼说，哎呦，你看吼，无几只飞机，哎呦，安尼，咱个政府着想嘛，讲伊已经准备好啊。但是伊无了解，是讲伊爱说说，本来其他国家敢讲唔开安尼，但是你家己台湾无反应，伊嘛不便反应嘛。安尼做就是到边啥，这就是中国内部代志啊。当伊有一日吼，当伊要来挑战台湾时，其他国家就想讲，啊，这也毋是今日发生的，昨嘛发生啊，毋是今日发生的，前面都发生啊嘛。所以吼，伊了伊嘛无敢就讲，伊爱为咱台湾做啥物啊，吼。啊，政府讲伊准备好啊，咱在咧想看嘛。去年，对吼，李明哲这个代志，我们咱一个正常国家啦，咱的公民，袂讲伊其他国家拜访，啊，无着无地方，着互掠去啊。这是根据因国家的这个法律，啊，掠去嘛。啊，尤其当李明哲互掠的时候，咱足生气，咱在讲爱救人，爱抗议，叫咱政府在咱那讲的，啊，卖讲遐大声啦，救人上要紧啦。哦，一天换一个人听，救人上要紧，啊，遐人民就甲救出来啊。
哦，我唔知啊，叫各位小英武讲想要甲习近平见面啊，我想可能是要讲领袖领导代志个款啦吼，啊无够想着要甲习近平见面嘞，吼、哦，一个正常个国家吼，吼、哦，咱要参加咧 HO 啊，是咧 HA， 应该是足主要个代志。一个正常国家，咱袂拥准人飞过来，咱袂拥准人无人机运感单是来生，咱嘛袂拥准像李明哲安尼一个普通个台湾人。哦，安尼讲了就了，哦，啊，十二人们是希望，哦，咱要咱台湾，伊要继续变成真正一个正常化国家。啊，什么是一个正常化的国家？爱有个条件。我想第一，一个正常化国家，第一是要有国家的本质啊。当然，1933年迄阵，我最想买一本写下个国家的组成要素。但是我想，唔免看遐济。咱一定是敢都是一个国家，对无？咱有国军嘛，对无？咱有吼，咱、哦、自己的国家的实际条件，我想台湾是拢具备啦。啊，这一个上明显的例就是讲，现在即摆台湾的护照偌好用？咱台湾吼，邦交国哈十几个国家了嘛，但台湾这部护照吼，你三个全世界119个国家你是唔免签证，你三个护照了你是。啊，有40几个国家，你到遐办落地签证。简单讲就是，有160几个国家，你到伊个迄个国境进前吼，你毋免随便申请，你就得去啦。相比中国，中国是一寡国家嘛，一个正常化国家嘛吼，因有170几个邦交国，但是伊含咱安尼要靠伊护照会当入去的吼，加20几个啦。所以你想看嘛，三个的护照。要入每一个迄落，要入每一个国家，安尼互伊看清楚哩。你敢袂当讲你写一张纸，啊，你啊写你个名，写个姓，啊，互看，爱做咩用？应该是没有办法啦，吼。所以意思是讲，你写咱个护照，你到一个国家伊会入去，但即个国家伊始终是认为讲台湾是一个国家啦，吼。所以伊毋敢承认你个这本护照有效，啊，这是一个负责任国家，所以伊会当互你勉强个。所以你用安尼来看，你真正是一个，你就是一个国家。但是你要作为吼，我有一个正常化国家，除了这实际这条件以外，第二点爱做注意，就讲你家己自我认定啦。你家己讲认为咱是一个国家。我记头前你咪讲吼，咱台湾那时候，你就你新政院长嘛讲，伊认为咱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吼，咱那时候有认定咱是一个国家，干嘛呢？台湾咱今仔无爱当做一个正常化国家，毋是咱老百姓啦。咱就优秀，咱台湾咱的迄落教育的普及程度，全世界我是一定的。咱好济啊，到咱还在羡慕到，对无？但是咱的政府吼，一向伊无认为咱是一个国家，迄是台湾无爱当称作一个国家上个问题，就是咱的政府。啊，咱的政府是啊无认为咱是一个国家，吼、哦，咱。这是有咱着细研究，因为啥？咱本来就是国民党政府啦。啊，国民党政府，伊其实就是咧按中国失败来一个吼，这个政权，伊偷出来台湾，啊偷着台湾这个所在，所以历史世界大事了，大家历史台湾这款的这个所在，拢已经同建国啊。但台湾只因为有伊失败，带蒋介石偷出来到台湾，带200万大军来到台湾。伊来到台湾，伊接咱台湾，伊对台湾其实永远是无认同的。所以伊伫迄个时阵，你看伊开掉20000外，咱顶一代吼，对你来讲，伊顶两代、顶三代，台湾上优秀，下一代所有人有精英分子拢开掉，你会当想起来足可怜的。读哥伦比亚大学的博士，变变，咱就无去啊。咱迄阵医院、律师、医生，偌济伊拢开掉，因为啥呐？因为这个所在对伊无感情，伊是来偷走来这个所在。伊想要来带这个所在人，无都台死全部，总是优秀的领导者来台死，想讲安尼伊就稳啊，伊就当建立这个所在。所以对台湾无感情。啊，所以因虽然是输给中国共产党，但伊来到这，伊得安那吼，即个迄个啥，伊得安那输给中国的共产党政权，白夜无多时阵，伊嘛宁可买台台湾。停等吼，送予中国，予伊的即个国家性的敌人吼，继续来统治。哦，所以你咱看到讲，即个最近记者有出来讲嘛，吼，伊讲
1964、1968、1970，三遍参加奥运，每年都拢叫台湾啊，对无？所以讲其他1964、1968啦吼，1964、1968墨西哥嘛吼，哎呦，对，伊三遍参加奥运，拢是用台湾的名啊。但是当咱退出的项目时阵，迄个时阵，正正咱在用台湾做名的时阵，国民党唔肯啊，因为伊就是歪合人家台湾是一个国家。伊宁可用Chinese Taipei这个名，伊会当讲说，国民党含共产党两边斗空的想法，足以为一个想法。是啊啦，吼、哦，咱这边是讲叫做中华台北吼、哦，这名不过较歹听嘛吼、哦。但是 Chinese Taipei 这个英文叫做中国人的台北市国，你也别来讲中国人的台北市国，哎，中国的台北市国，啊，这是什么意思啊？台北吼、哦，你啊台北是一个凊彩叫北方啦，叫青海，咱外国我都无啥是啊。但是叫台北，台北伫台湾就是咱这个所在。台北叫做是纽台北，台北吼、哦，台北不管是台北还是纽台北，拢是一个都市的名嘛。所以咱在咧讲名，或者台北，人就想讲，诶、欸，你是一个都市还是一个啥？啊，头前咧家己请你是中国人的台北市国。所以这个有心情讲较硬，当你若家己会这个面做这安尼讲的时阵吼，当然人安那看，人就无法度咱认定咱是一个国家。台湾无法度假设一个国家，上主要就讲咱家己的名唔对，所以人其他国家要认定咱是一个国家，人家无法度查认定。啊，这是国民党的时代啊，啊，国民党是按对过来失败政权啊。啊！因对吼，台湾特别想法啦。但咱的祖先几代下底都开始了了后，啊，伊遐外国嘛想要来台湾，想去中国啊。伊的心态是安尼，诶、欸，啊，咱即摆2016年，咱完全组织了，啊，看民进党政权继续安尼，民进党的政权是咧想啥？是安尼继续的咧？咱偌千个总，偌千个行政院长啦，吼。今年4月17日，伫华人有讲到这個，伊是一个务实的台独动作者啦。坦白讲，我本来吼对罗清平院长实在是我真介意，嘛很喜欢他，很尊敬他。但是有这个机会，我讲我一天比一天更不喜欢他了。为什么？我这些共产党员，伊讲是一个务实的台独工作者哦。所以讲，咱台湾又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唔免阁对我宣布独立，咱是后壁迄个唔免对我宣布独立，啥意思？我无啥了解，还甲去讨论下。但是你若讲你个是主要独立国家，我做着翻译啦吼。迄个想讲啊，咱家大家在拢是一个人，咱拢人嘛，吼、哦。咱不是用马英，因就讲为啥把原住民啊看作是人安尼吼？对，咱讲拢是人啊，所以咱无说宣布咱是一个人对无？问题是，你若是一个人，你出去外口。正常的人，我讲咱身体也拄啊特别无顾好。正常的人就是咱两只脚行路，啊，你说出去外口，你要身体行路，你会予人有一个吼困扰啦。如果就看你毋是人，啊，你脚吼、哦，你脚安怎？你起码你要宣布独立，毋宣布独立是一回事。你敢有法度？你敢无法度？把你的名讲出来？你既然是台湾，你敢无法叫家己做台湾？你有啥物困扰？啊，我是讲。以后伊可能会安尼工作侪，就咱是讲李明哲讲啊，我拢有位置，有迄落无人其他买，我拢有准备。伊可能我讲话就困难啦，吼、哦，啊你要叫台湾人无要听吼、哦，啊这当然是伊想讲咱大家拢卖出过国的，吼、哦，咱卖讲，无你对来，你嘛加叫我台湾的，啊那个叫做中华航空，啊都是为中国所有，无想起码这是你家己管你家己的条的吧，对无？你既然民进党完全执政，你看那个国民党伊阵安尼。对无，对我你无法度，对咱你也无法度改，对无？咱今日台湾无法度建设一个国家，上着就是咱的政府啦，大家讲对不对？啊，你除了咧啊，迄落咱的议长吼所讲的话，议长你想看卖，你讲的第二点，你是讲台湾的监督只有2300万台湾人在决定，绝对其他人在决定。咱个议长是去年九月接任的，去年十月通过公投法，公投法讲，咱台湾国家的前途，歹势哦，咱一般的人，一般台湾人是袂当决定的，
伊爱修宪呐，哦，啊修宪用啊足大个名词，但修宪是啥意思？修宪是爱四分之三的立法委员派单子啦，派单子，啊四分之三的立法委员是个84个立法委员啦，所以去年修的公投案是安尼讲，台湾的前途，当84位立法委员在决定啦，啊讲到当183个立法委员在决定啦。所以我这边出去讲话，大家讨论到开播，我大家讲，啊，咱讨论这是要创啥？民进党政府讲，交来这都是113立委家己的效益，家己内心在当决定，他们也无关的啊，咱是要讨论啥？对不？但是想看嘛，伊只有讲2300万人，台湾人在决定，没有其他人，但是随上伊通过公投法，等于讲让113个立委可以决定，有没有神经错乱呢？哎，他在讲什么？他听不清楚。哦、所以我是要就是讲，台湾买到这些正常化的国家的第二条，哈、哦，就是讲咱家己自我，这认定咱家己力量咧。啊，至于迄个老像做讲伊无要宣布台湾独立，我唔知伊讲无要宣布台湾独立，哈、哦，是啥意思啦？坦白讲，伊对嘛，你要宣布台湾独立，咱也无听你，咱也唔知你咧讲啥啦，对唔？是啊啦，你讲台湾独立，你要唔得讲话讲？你用台湾话讲，用外国人也听不台湾话啦，对。啊，你用中文讲，中文拢在不中文的大部分拢在中国，这代人嘛是反对，所以你嘛免讲，对无？啊，你用英文讲，啊，用台湾话，你讲这城市太白，大家都不知道台湾的存在。你讲要台湾独立，你讲哦，泰国要独立了，泰人，对无？所以咱想啊，咱要吃这些正常化的国家，我无爱讲历史里面做独立的。咱要吃这些正常化的国家，就是咱要国际上、国际社会其他的国家认为咱也是一个国家，伊认为伊也要看咱吼，伊、哦、这个道理爱尊重咱国家的这个主权。这个情况真简单嘛，就咱就讲，在中国，你即马就去看，中国这些航空公司，大家拢爱改名，改做台湾中国。嗯，啊，咱国家嘛要规定啊，你只要下台湾中国的，你也不能记得袂当来台湾，就简单啊。你若要来台湾，你叫台湾；你若叫台湾中国，你就莫来台湾就好啊。啊，你若不是一个国家，你台湾不能去，你下台湾中国伊就袂当来，啊，你敢袂下台湾中国？伊敢袂当杀中华人民共和国护照来台湾？对无？所以你今仔日吼，咱没有世界其他的国家要来尊重咱。每一个国家，咱爱用一条的方式，不是讲台湾话，不是讲中文，不是讲日文，咱爱用一条的方式。啊，什么叫做一条的方式？那就是譬如跟你名称所提出来独立国家。哦，我因为今日我要打黑的时间，让大家抽的，所以我要熟悉我讲话内容，我提前讲你讲你。是安那？哦，没有公道这件事，公道是咱的基本人权啦。哦，我直接讲，我最近在看咱的政府在讲这个美国人反对咱公投，我真奇怪，我讲独立公投了，我一到全世界，我拄到美国人，无一个美国人甲我讲伊反对咱公投。每一个你想讲，公投是台湾人基本人权啊，公投是基本人权啊，对无？咱这边要求是咱有公投的权利，啊，公投了，啊，你若还有信心，要统一公投。小林政府讲，我这总统足忝的，赶紧公投出来，啊，大家来再行统一。啊，咱统一了后，小林马上打电话给习近平讲，我台湾已经公投要统一啦。习近平赶快来接收吧。哦，我这总统足忝的，我想要做啥特首就好，赶紧来。有可能，习近平要任命你做副总统也有可能的，对不？公投，公投是一个基本人权，来讲就是民进党把我们的公投权利撤销掉。赖院长，迄、那个代表讲卖骗啦，你意思就是讲，过去了台湾的这113个伟大的民进党有法度决定，你无必要台湾人去决定。你所讲的，甲你所做是无共款。啊，咱今仔日，咱要让世界其他国家认定咱有一个依靠国际社会做一个正常化的国家的权利，咱就是爱用因所条文。独立公道，这是咧公道，这是联合国宪章规定的基本人权。咱爱当独立公道的这方式，世界其他国家就紧了解讲，哦，对台湾这代人想要家己做一个国家，这就是一个门票。咱安尼，咱就甲咱国际社会大讲对不对？对。
了解咱个代志，爱注意，因爱伊理解。即马多，即个许全世界其他公道钓鱼，咱伫顶一辈有即款个机会，是1991年迄个时阵。1991年，由于苏联解体，我听讲你哇，世界出一小国，大家拢要独立。迄个时阵，吼、哦，因为足侪苏联分出来个小国要迄个解体，想要加做一个独立个国家，所以迄个每一个所在拢要公道，南韩、北韩。因申请加入项目17天，无人要参与，赶紧入去的时阵申请。所以1919年的9月，南北韩同时加入联合国，这越来越合作合作。1991年有7个国家加入，1992年有13个国家加入，1993年有6个国家加入，3天之内有26个国家加入。哦，出个20天，可能一个2个国家加入。所以就讲运用国际的精神，迄个时阵，我大家拢搞联合国，爱搞联合国，拢遐小国，所以南北韩看迄个统计时，迄个时阵，咱台湾要搞联合国，哦，咱算起26国内面，咱来加起算27国内底大国啊，因小国都能参加，当然慢慢当参加，迄个时机我们错过了，但好加在，现在又到了另外一个时机。因为恁也会当知影即摆国际最近甚物在公投，吼、哦，吼、哦，咱卖讲，伊讲讲后壁，咱讲巴塞隆纳公投，咱库德公投，咱即、這个伫咱美洲，迄、那个政府即个华派即边签个嘛公投，伫即个迄个欧洲的、這个即个迄个要收难民来公投，吼、哦，脱欧嘛公投，大家拢用公投去解决着你迄个所在的重大争议。啊，你有关独立公投，你上电视咧，我常常爱讲啊。对魁北克和苏格兰的公投，这两个公投拢失败。魁北克吼、哦、是已经十通人嘛，伊的公投到尾是49.4%，差一点五趴尔，差500个人尔。苏格兰的公投44.2%，差一点啊差5%，这两个公投拢失败啊。但是伊咧公投的过程中，因为政府这边拼命的吼、哦，为着要吼，伊要独立的人，他想要继续看。本来国家两社会一直咧吼讲作侪利多，哦啊全世界媒体一直报道，这两个国家的这公投历史同咱讲，虽然失败啊，但是卡输伊若成功，伊就直接变成独立的国家，世界各国也祝福。所以台湾伫咱公投过程中，咱有一个得分之后，伊就是中国，中国一直反对公投，反对公投，反对公投，用战争威胁，但是公投过程中。有人直接有可能公投来被统一啦，所以伊嘛出兵吼，无相关的借口啊，对无？但是一旦吼，即个咱若公投过啊，你直接就决定啊，去看咧公投结果是安那。但是我想伫咱公投的即个过程中，即个因为伊一直会来威胁，引起全世界的注意。假使台湾人会当伫即个公投坚持的，伊注重着咱独立结果管理，咱啊，迄个独立公投过。咱就马上加做一个世界上独立的国家，大家对唔对？所以，而且我们说什么？希特勒们就是想把握这样的时机，哈、哦，来举行独立公投，然后来让台湾变成是一个正常化国家。但是咱为着，哈、哦，咱今仔日这个希特勒啥，咱买这个希特勒啥，买有较强这个产物，所以咱希望政府。会当把这个无合理的阿爸的法修好，让咱会当全民都参与来好好的参与这条独立公投。啊，第二，我要来甲你讲的是，为什么建立的时阵，为什么不是较早，为什么不是以后？啊，咱啥物建立的时阵？因为咱台湾伫这个时阵，咱面临有史以来上好的一个大好时机。先来讲。第一，绿色完全执政。绿色完全执政是什么意思？你国会内面，咱即马民进党有，吼、哦，民进党有几席？民进党有60几席，吼、哦，67席，吼、哦，啊，68席，啊，一个迄落时代力量5席，啊，咧包括一个无党籍的，吼、哦，还有74席，我这样113席咧，65.多，那么三分之一。这样子国会的这个席次，
在国会咱要通过的立法议案拢足简单，所以民进党即马确实有影，三块议案对唔对？吼，拢着靠这优势来通过。所以这边的公道，我修改嘛是同款，伊会当伫遐倒三个月、四个月、半冬一冬，但是讲要通过，其实是几点钟的代志，几日代志尔。绿色完全执政，我这优势。但因为民进党伊想讲绿色完全执政等于我要什么就要什么，所以伊安尼看来济，所以你规日到有看到咪欢迎，但你得干啊，小拍小吵小的。啊，我要伫这个时阵来台讲，今仔日绿色完全执政，多少台湾人吼上大的到时啥？就是我们终于等到了有一个可以用和平的方式去解决重大争议的大好时机。好、哦，你要听哦。咱伫台湾伫过去，伫咱要无绿色完全执政前，咱要做任何代志，咱拢爱有寡人付出代价。好、哦，啊无寡人付出代价，遐就即嘛，而且民主自由，你感觉到这是好、哦，就来你私下就这样。但是不是安尼，咱有哈、哦，咱讲明年收的车啦，要经费时间是因为除了农地农农学生，伊自我三十九年。吼、哦，伊就去啊！有人伫遐住房，有人坐人，所以咱还当得到今仔日的言论自由。咱要做出任何代志，吼、哦，不管哪个，咱就讲用我出去海外留学，读一个博士，啊，要倒倒有当服务，这敢是天经地义？啊，到尾我倒倒来，嘛无啥多人啊。我要倒来台湾，即、這个迄落要靠大家安尼做伙进前，我伊坐工，吼、哦，迄落本来是讲无去到遐。哇！我做啥代无去动向，啊，过来变做十天以上用时徒刑，啊，到尾变做要为大家拍拼，到尾变做修改法律，含起诉都无起诉，啊，就放出来，哦，安尼食八九个月无基本，变做任何代志，拢爱有人付出代价。但是当我们绿色完全执政，咱会当唔免再当遐老回，咱唔免再当遐大家迄落夹得啊夹钱。这是一个用和平的方式解决台湾重大前途的争议的时候，所以我以前讲讲，那些公道话，民调听讲有啊，我家己勉强降低哦，安尼这我这嘛我讲很，尤其咱迄个七月底的时阵，咱赖院长啊特别讲修改公道话，好，想到修改公道话，和台湾人心里决定台湾前途管理。这是我看这一笔资料收着最恐怖的事情，最大恶极的代志。那个行政院长讲，这是我民进党的一个功劳。啊，有啥啦？伊讲伊免肯降低，啊，免肯降低，无得啥啦？以后大家，咱后礼拜咱要食牛肉面，要食鸡肉面，嘛去足简单嘞，公道法，伊个免肯降低，你会当容易公道。我认为台湾公投的唯一题目，就是台湾的前途。台湾前途是安那爱公投。由于我台湾前途真正，咱有无同款看法？咱卖讲顶一代五年来讲，虽上有人要读，有人要吐，要读的有人家即阵就读，有人要保持现在，有真正有大家各种不同角度的看法。啊，这个看什么是对的？坦白讲，这个大家有大家人的角度，咱面对着吼、哦，我这个讲古一个啦，我会记，我唔知敢有川普介绍，川普伫伊个选举个迄本册内面有写，讲伊个竞选总统，啊，伊到一个做事个表格，啊，伫遐打字面时，伊听有足侪人个嘘啦，我一听就紧张，伊听讲，你去搞听伊在创啥，有伊在嘘啊，吼、哦，啊，伊听就不自在，吼、哦，啊，伊是爱解释讲，咱较早咱是生意人，咱去搞倒咱就是战争。大家拢嘛来，大家拍搏啊！但今日是一个政治人物，啊，政治人物，我会记1980年，我到美国的时阵，迄边我雷根和卡特的竞选，到尾雷根赢，卡特输，报纸下台，哇，大胜，大获全胜。我想讲，到底赢偌济？到底赢偌济？52%对48%，以前民主国家赢52%对48%，都是大获全胜。啊，所以川普讲，因为支持咱就做伊支持，但是报纸无在意嘛。你用即爿都算总统发表报纸，伊根本输吼希拉里啊。但是伊是选举的票伊较侪票嘛，对无？所以政治是安尼，有当时啊，大家有大家无同款角度，面即个看法。
所以咱有关着即款有我教育里边吼，咱基本上咱若无一个公平的游戏规则吼，咱大家到尾就是爱浪费，就是爱打赌赚钱。所以有关着即个重大的争议，大家一定要知影，少数一定要服从多数，吼，多数尊重少数。啊，你若要叫多数一定服从少数吼，天下没有太平的日子。啊，今仔日绿色完全执政，不是讲安尼咱利益，咱讲咩啊是咩啦？那侪人做咱全部打倒去，不是安尼。终于到咱有法度，迄个平心静气来定一个会当和平解决争议的方式，这就是设立一个公道法，公平公道法，让大家人会当一个人一票，去决定台湾将来，大家讲好还好？好好。啊，这个思想咱敢做不到。我这边以这个迄、那个。即个六月十六吼，要举行，你看了有看传单会当，六月十六，嘿，我，伊敢代做参考啦吼，迄、那个嘿，迄是迄、那个，迄、那个，就我六月十六召集大会拍摄，因为我想讲可能代表三十个人嘿，来去抢有啦吼，嘿。伊五月份的时阵，即、这个迄、那个。我认为就讲，咱十六大人们，咱的目的，咱是要杀这个迄落修改公道法，所以讲到尾啊，嘛是爱政府有所作为。所以伫这个迄落五月底，我利用这个迄落机会，叫入去总统府，找这个迄落总统府的秘书长代表，吼，伊参伊迄落伊参照这个代志，伊了解着讲，我政府是毋是有可能？即、这个迄落会当，即个针对即个迄落在内面即个诉求，有啥款来呼应？啊，迄一日，咱总统的秘书长啊，叫这样伊甲我讲，伊讲啊，你认为总统，你有你认为总统甲比尔总统会支持，但是这两个人是上无资格来讲这个代志。嚯、哦，我惊着，所以啊，叫这样以前拢足温和的吼，诶啊，即马。这做做为秘书了，伊讲的，诶，即个迄落，伊的讲法，有我就是无理解。伊咧讲，啊，你若要即个改公投法，啊，你对伊立法院就好啊，全总统有啥物意思？哦，我对伊讲，伊立法院就好，我讲，哇，安尼啊，市场是啊，不是也讲的，你若讲是蔡总统讲的，安尼我讲安尼就讲的就使，我就随伊立法院讲，总统讲，看恁啊，嘿，所以恁管得好啊，总统讲的。就是啊，可能我是要代表总统，有点仔可惜吓。啊，但是当伊甲我讲，迄落支持咱十六人的阿扁啊总统，甲民进党总统，我伊拢做过总统，吼、哦，啊伊也无做，所以上无资格来支持咱，吼、哦。啊，这个那像伊即摆咧讲的讲，啊你看，咱阿扁啊做总统的时阵，嘛要杀这个代志，美国嘛反对咧。啊，即摆你要期待偷偷在咱家己做个，啊蔡英文。是，伊面对了阿扁，伊变来当总理，这无共款。阿扁啊，伊迄阵用迄阵的公道法，搞叫做鸟笼公投吼，所以总统啊在咱用的之前，伊举行公道，伊直接是举行公道。啊，咱即款这边吼，咱即款是，咱要买鸟笼公投啊，是没有鸟的鸟笼啦吼，是迄、那个嘿，又不但为了为了决定这个国家前途，所以没有鸟的鸟笼公投啦，吼。啊，没有鸟的这个鸟笼公投吼，啊，要这个迄落啥？啊，咱争取的是啥？要争取一个公道的管理。啊，要争取一个公道的管理吼，我无啥相信美国有个别政治人物加来反对，讲台湾人有这个公道的管理。所以，歹势，民进党政府，你若讲有美国人反对这个代志，请你把迄个人的名提出来，吼、哦，卖咧骗人啦，对不对？以及戴金柳院长所讲的2357万台湾人有权决定自己的前途尔啦，对吧？啊，阿局这啊，伊咧讲你认为总统，卡阿扁总统的这时阵，我想要听你认为总统讲几句。你认为总统原来有任何我认为吼，叫上古体成就。虽然好像我有讲过，1991年迄个时期，由伊当做总统，伊要准备好。所以，咱台湾人浪费掉这个时机，总是伊后来1996年的总统来选，这是马英九主张委任之前直选哦，送
所以只有委任之前选哦，公民党内底拢无人支持，总统就算咯。来伫迄个情下，伊就有总统，伊用总统职权下任的总统就算，爱嘛参加第一任的总统就算。即个总统就算，咱到底来干啊？咱已经直选六遍啦，证明台湾人有迄个能力，咱选出咱要总统，选对选唔对，你另外一回事。但是台湾人，咱敢选敢当总统？不，吼、哦，不，即、這个迄个，无啥物了不起的，对无？啊，伫遮我当插一个讲，伊即个四月前先设立单位，迄就是出名的代志。迄就是因为你认为总统也到啊，批评迄个，批教授嘛到啊。啊！伊两天特别安排两个做伙，啊！我去刚刚才讲，原来伊两个人二十二单无见面，1996年吼，伊算了伊就无见面，22年没有见面。啊！迄阵伊算总统的时，两个人拢74岁，啊！伊啊拢96岁。啊！了在两个打见面时，有一段足趣味的对白啦，吼、哦！伊就为总统人去来个庆祝，伊看到彭教授来，哦，伊就讲，哎、欸，啊！你这位总统有执政啦，对无吼？啊！即摆小英讲嘛，想要下一个执政，啊！你就来总统讲一下，即摆咧做敢好，嘿，敢对，哦，你认为总统这位总统诶，攻击性，嘿，即，诶，虽然迄、那个咱提教授即调侃咯吼，啊，但伊毋知影提教授讲伊叫清楚，啊，提教授讲我无法度啦，我无法度啦，啊，是讲蔡英文，他毋是你栽培诶，啊，我当边仔听个。非常的爱情，哎，你两个其他对吧？所以我讲，你认为总统，予咱总统伫选，建制制度，予咱台湾今下会当变作世界所认定的一个民主国家。啊，你认为总统得较关心是啥？2000年的时阵，诶，政权和平转移。咱会知影2000年当中，嘿，有人买来解释讲，你就非暗中支持阿扁啊啦吼，讲迄我想有死啊。2000年的时阵，你认为是支持廉政的，吼、哦？伊为着要支持廉政，把他送出贴画面，对无？啊，伊迄阵伊就做十二届的总统，伊的声势正旺。啊，伊想讲支持廉政，廉政就会使做总统。但是伊毋知台湾人有台湾人的地位，所以迄边是阿扁吼，即、哦、个迄个总统来当选，还有啥意义？我跟你讲，就选总统来讲。基本的选举，你认为是一个上失败的，一个现任十二党有遐大强势，即个总统伊要支持的接班人支持袂过，伊是大失败。但是伊用伊总统的权度，伊接受失败，伊转咱伊吼保障政权的和平转移。咱唔管，咱有当时啊，咱拢安尼吼，我又唔讲 take it for granted， 就讲视为理所当然。我大家拢想讲，也毋是你认为总统吼。是阿扁后壁免受即个苦，是安那？因为当当选总统了，吼、哦，过无三天可能变变就死啊啦！啊，讲今日你认为总统，我跟你讲，你也用2004年发连战共诉罪，你也输袂起发型吼。啊，讲2000年毋是你认为做总统变变啊变就死啊？伊到尾凭着思想留个命，比起嘛加好足济啦，对无？但是你认为总统，迄阵输啊凄惨。以想尽办法保证政权的和平转移，所以阿里奥那已经3次政党轮替了，哦，所以制度的建立非常重要。啊，即马公投法，我爱讲的是公投的这个观念。你要同意公投，要通公投，要啥物？迄后该大代志。有人我阿里同意公投，阿里输不了做，我输我无法度，台湾人不爱同意，我输了就输啊。这是民主社会一些政治。咱甲大多数诶人意见无共款，啊，恁遮就是诶民主主义国家，逐个就按照一定的程序嘛，对无？但咱只讲你公道诶，即个观念，今日吼，伫国民党诶时代，咱都袂当咱傲慢者，民进党吼，煞来傲慢者，啊，即影响着咱即个大好诶即个机会，所以咱无论如何，需要迄落咱迄落人民要来即个推动即个迄落恢复咱公道诶观念，大家要支持无？所以这是讲大大好时机啦吼，啊第二大好时机啥？哦，咱的德文资料叫做习近平，习近平吼，伊19大的时阵，伊演讲，恁大家知影，伊对4000-5000人，包括老人，演讲3.5点钟吼，发一阵，迄个讲，就是有够厉害，
一到三点半前埔安尼，啊无倒去民宿，所以我讲，一个人诶，一到三点半前埔吼，这毋是少人无倒吼。啊，我即边就出国去，我所讲毋在遮，诶，讲啊欢喜，我听拢应到两点钟，到两点半半前埔吼，所以我种嘛是半少。咱哩一个最好机会就是透过由习近平吼，迄个伊来做演讲者。习近平吼，你看伊出来到即阵，伊为着要确保伊会当永远做即个伊个皇帝吼，你看伊在边仔个接班人全部拢掠起乖吼，啊毋知你偌济人抄家灭族吼，啊就是说一带一路吼，啊南海底下，因为习近平即代。拍耍的这个表现，引起世界其他国家的警觉。所以本来啊，大家拢是以为着讲看台湾事，看中国大小国事，拢伫咱台湾同中国之间的这个问题吼，拢以为不是。但是就是因为习近平关系，即摆引起全世界大家吼的这个注意吼，所以这是咱的一个大好的时机。我在日本演讲的时阵，接触日本产经新闻。诶，伊个迄个国际部的处理的采访，我爱跟他伊个迄个态度嘛比较尖锐。第一问题讲，啊，你讲对公道，啊，你毋知中国有划分的国家化，啊，你若讲对公道，哦，伊是派军来讲，啊，你们怎么办？伊要嘿，啊，我着实施吼，啊来讲，我讲中国要台进攻，迄是伊个选择，毋是咱选择啦。我爱个真正，你迄个要选择，迄个台进攻。伊要吼，保住伊也袂啊，还讲其他个，伊也讲真正选择，啊，台湾人嘛是爱人民币个，坐看啦，会应付嘛吼。我当然吼，我是讲讲，咱只最近有民调是讲，啊，无讲到你讲到，就直接对我来讲个时，有65%个人要为台湾而战嘛。啊，若讲讲到你讲到，啊，对我讲来讲嘛，55%为台湾而战，但我基本上是讲歹讲而战啊。我基本上是认为无啥物战争的机会啦。咱当然爱准备好吼，啊，但是我讲即个，所以即个产经新闻的记者，伊个答问，伊到尾我所有问题吼，拢实实在在讲。所以说，迄个，我想伊不加认同。所以到尾问我，啊，你希望阮日本人创啥？我讲我毋知，阮爱家己拍拼。但是我是希望恁日本人吼，会当尊重阮台湾人的选择啦。吼，我当然是认为大多数台湾人是会选择。对于建国，加做一个正常化的国家这条路啦。但是不管怎啦，我希望你日本人吼，爱尊重我的选择，吼，啊，伫必要的时阵吼，来尽力咱来帮衬对。吼，啊，我想这个记者过来，我讲一点钟，过来我讲两点钟，啊，甚至暗顿到我做食暗顿吼，啊，伊所在食暗顿的时阵，伊我家己手机用个秀我一条相片吼，一个秀这金正恩扛川普徛做位相片，我这相片在特别努力看伊卡。哦，原来金正恩吼，因为金正恩可能比我矮一点嘛，啊，连川普是足高的嘛，对不对？啊，所以金正恩今日讲伊的高度吼，即个迄落，互伊比落去，伊穿一时间13公分到15公分的高跟鞋，吼，所以看起来说，跟川普无差遐济哦。我想，共产主义国家拢即个迄落嘿，加高即个迄落，即个迄落，利用即个迄落哈镜，我来讲。咱来想看嘛，中国要拍台湾，敢遐简单？咱用国际上来讲啦吼，有人讲啊，美国、日本，因是会采取什款态度？吼，当然我想，咱今时爱讲到这好时机的时候，嘛是用美国大是川普，啊，日本大是安倍啦。啊，咱知影讲安倍伊的任期可能在两冬就到啊，2021年可能伊的任期就到啊，所以咱也无把握以后在比的时阵吼。因为咱台湾咱独立公投了，咱是一个独立的国家，但咱要到世界来承认吼，还要有一个时间差距，所以咱当然是希望讲世界其他国家有去大国家较紧来承认的，较安全嘛。啊，所以如果安倍来讲，安倍做首相时，咱相信上短时间应该会承认台湾嘛，啊，川普，川普就优秀，我想，你就派做梦，伊到底也想在也做啥？啊，但是上起码，伊今年的总统嘛是到2021年嘛吼，所以咱也把握这个机会，像这美国吼嘛是川普做总统，所以当然，咱迄个这两国的这领袖，拢我是对台湾上优先这结合，咱来举办这独立公投，这个时机当然是较适当嘛。但上重要的就是看嘛，美国，他们日本。
因为着家己利益，伊敢会支持中国？那时候，如果今仔中国海军来到咱个华人港，啊，美国要安怎？美国个管道敢顾会着？美国个海外敢顾会着？美国国防线一天到加手起来个？啊，今仔你看南海，迄种根本较细个，对无？美国着来军舰在走来走去啊，对无？含即个英国、法国遐拢要派兵过来，啊，啥啦？又今仔中国用迄个讲做迄个民主，讲迄是伊内海。啊！今仔台湾变中国一部分，台湾海峡是中国的内海嘞。啊！日本名落来当哪里啊？所以咱嘛吼，咱咧站伫即个战略位置，咱台湾人嘛唔免即个迄、那、落、個，即、這个迄落小看起家己。站即个战略位置，你会当想看嘛？美国和日本对台湾的安全、对台湾的独立，我想伊会有伊的评估啦，吼、哦。啊！你要讲，咱来看中国哦，好。咱中国伊也要拍台湾啦，你修正吼，经济上爱会扛住。我伫美国的时阵，我伫美国有十一年的时间，啊，伫遐我有拄到美国迄个我派兵吼，伊讲伊拉克的时阵，美国本来经济足好哦，派一个兵伊拉克，经济歹两三年，伊一个月就来，一个月尔就来伊拉克攻落来，啊，到伊乌干吼。两三天，美国经济强要，即个迄个挡袂牢。啊，美国遐强的国家，即个遐好起来国家，就安尼中国嘞。中国也要，伊要拍台湾，莫讲伊即摆，迄个美国和中国的即个贸易战啦吼，中国也要拍台湾吼，伊的经济就会砍一半。啊，再讲一项，习近平敢会想拍台湾？你若习近平敢想拍台湾？当然我下一条要讲，迄个习近平笑的，但是吼，我也。伊会当，吼，这人足厉害，伊会当做西皇帝吼，啊，就来西思想，伊脑筋足够算嘞，无，吼，伊袂讲即个迄落，遐是规个中国的下一个迄落大头家，十四亿个中国人吼，对伊无法度。但是你用习近平本人来看，习近平在台湾讲落来，伊外星生款的大一个天才啊！本来我习近平管十四亿人，今嘛我管十四亿个两千万人。我加1.5%，我安尼有钱吼，对吧？大台湾讲来，伊管的人加1.5%，啊，但是哦，啊，怕输嘞，没怕输哦，怕了不三多好嘞，哎，习近平认为啥？伊是共产党嘞，今仔日咱伫台湾选总统，选无对是咱倒来厝食七分尔，无啥物代志嘞，会当佚佗嘞。伊中国伊也一个无拄啊好，伊也会人起来吼，伊就共产党的这些是抄家灭族嘞。习近平敢遐狂，吼、哦，为着一个加1.5%，到伊边啊，到伊互抄家灭族，吼、哦，所以我才用这個，拢有足侪物件，拢有足侪可能性。我用这是讲，咱面对是一个大好时机，吼、哦，台湾对不对？对。啊，咱来看，好、哦，再讲一个。咱小英吼，有人嘛提出一个问题，讲啊小英讲保持现状，啊叫民调要保持现状嘞，无六成嘞，啊你咩通对抗？我讲嗯，我就是看保持现状无六成，我唔得知影讲大部分人会支持我。哎，我跟你讲笑，伊要保持现状，你也不会保持现状。我讲不是，咱台湾人只保持现状是至上，咱是要保持民主自由的现状，该讲对唔对？咱是希望咱是一个独立的国家，咱不爱让中国管，咱就要保持民主自由嘛。啊，我问一下，今仔习近平讲对啊，伊本来对台湾有2000个飞弹，伊讲啊无，我刷掉1500个好啊。哦，咱敢要讲，伊就想讲，不是，保持现状。嘿，习老大，飞弹继续保持，我们要保持现状。拜托拜托，飞弹不要撤掉。当然，敢要希望讲飞弹不要撤掉，有飞弹撤掉就没有保持现状了。其他哩联合国，我就无提讲要让台湾加入联合国，哦，而是伊个蔡英文，就他妈的，我要保持现状，我本来无加入联合国，拜托个，你唔通加入联合国，你啊，我若加入联合国，咱台湾的百姓会支持，到有影是安尼，所以保持现状是要保持民主自由现状在讲对不对？啊，其他哩蔡英文演这总统好酸脸，长酸脸型，到今嘛，伊个现状够保持掉个，一直在改变嘛，伊一直调节方向嘛。迄方向就一日一日咧导航嘛，照伊安尼吼，照伊安尼即条路要行咧，咱就死路一条嘛。
但咱今仔日，咱只有重公道，咱来，你着加入国际社会，啊来跟其他的国家，吼，会当平等的这个斗阵，啊，才做一个这个正常化国家，用台湾的名义跟联合国，啊，咱是不是会当，他会当保持现状，大公对不对？哦，十二人们是今年六月二八开记者招待会，哦，宣布成立，哦。啊！伊个二月二八，即个规矩啊，才落来进行吼。迄个在伫迄个伟忠官过年时阵，曹长青老师就本来美国官站就来，因为我离开有门离开足久啊。啊，曹长青老师伊规十当拢一直吼一个中国人，吼一个美国人，一直咧关心咱台湾的即、這个吼诶咱的民主和自由，关于咱的同建国，伊拢非常关心。啊，所以伊跟逐个人拢有真深的即个交会。所以十天来，安徽中到迄个六月份十天来，伊找150个吼，会当讲代表咱绿色地名吼，诶，主要力量来做联署，来发起这十二大人民。啊，即、這个迄一日伫咱迄个大家医学院开这记者招待会，咱本来是预定讲，啊，记者招待会迄一日放假，咱想讲也有200人参加就足好啊。但迄一日到尾咱有700-800。为参加，有比较侪咱少年朋友无法度入面办户口，哦，这一部分，因为咱从这记者招待会来宣布成立。伫4月17日吼，咱伫高雄，咱迄个正式成立。啊，4月17日吼，伊即个迄个会，伊本来全中地差不多2000个人诶，哦，啊，但是因为伊迄个中地真好，但是有较偏僻，我毋盲讲会当较市中心互大家方便诶。所以，即个迄个把出来起来一个，那叫做国际会议中心。但是，迄个场地，即个有一个问题，就是讲人用少去啦。吼，但是好在到尾问题是讲，因只要用的是假的，啊，前一日是迄准备场地的啦。所以我就用迄机会，我就迄个乡的主，迄个应座的人，同这迄个因的新闻员工，恁敢要放弃讲一个场地会当加做，吼，恁的场地加做台湾历史上留名的场地。哦，即摆咧上好个咧，吼，所以因参详了，即个迄个场地，啊，迄个场地是2800个，吼，诶，即个位，啊，我就想讲，麻痹咱啊2000个人，坐较灵个吼，快嘛好快，但咱毋知影讲迄日来3600个，内底起啊满满满，外口吼，你看有700-800个伫外口，所以只来3600个。啊，今仔特别咧就讲，伫2月28到4月17一个月时间，曹老师一个人哦，伫海外咧联络吼，海外，我是希望讲。啊，无海外会当嘿，即个迄落表示支持，吼、哦，会当是找800个咱讲个侨领啊，吼，各地迄落中央会诶头影、社团诶头影，诶、欸，结果一个月安落去，到伊明早倒转来时阵，拢做1350个，但是到尾有过人，可能差不多1400个，而且明早，啊，伊本来因为咱都坑袂到，所以逐个人诶迄落台头拢无写吼，所以你也知影台头。咱会当讲个讲海外的即个咱台湾同乡有高雄到高雄无的即个迄个社团的干部创啥拢支持的，吼、哦！伊当然是即个拢支持咱的即个迄个理想。啊，我伫即个六月底到我迄、那个顶几日倒转来，倒来按日本、越南、吼、哦，啊，再美东、越南人、吼、哦，加拿大、美西，吼、哦，安尼一路落来，45、46、50、60、70、60，哎，十几日落来吼，伫遐演讲16场。我嘛快，海外台湾人吼，真正欢迎啊！做热烈，因对咱即卖迄落块面所提出来的这個主张非常支持。所以伫迄个三月份成立16个后方会，基本都成立4个后方会，所以咱才有20个后方会吼。所以会当讲讲海外同乡，因为伊徛伫较远的所在，无现实厉害的关系，伊拢支持吼。咱即卖即款想法，吼啊，所以4月17日吼，伊就讲咱正式成立。啊，到六月，即、這个迄落六月十六，我好伫，但即个迄落大家讲个六月十六，咱伫台中举行，咱伫台中举行，咱本来咱招个场地是差不多3800个人个场地，咱想讲顶袂3600个，所以迄一日才300只个进工，可能人较歹来，所以咱想讲嘛较保守个，咱是要按迄落用按台北。高雄、台中，咱一路起来吼，所以才来到台北。所以一日咱找着地3600个，叫咱去来到6000个吼，来到6000个。啊，迄一日就是咱分一点仔只有了这传单的话，就是讲，因为迄是
就是了，也袂完全完成，所以咱无开始报纸。哦，伊一日有六千个，即个迄落咱的乡亲来支持物件。啊，伊今仔特别就讲，因为我五月底，我有迄个机会，跟迄落阿局姐啊，伊讨论这个代志的时候，我迄阵就已经有感觉，就讲咱的政府一直对这个迄落咱的这块的主张。因有无同款的这个看法，啊，伊无同款看法，也是讲，哎，看恁这只，迄个无得一个立委支持嘛，所以，吼，即个迄个，迄一日，离开总统府，迄个了，我就决定讲，即个迄个用上短时间内面，我是毋是，咱即代就是欢迎这朋友吼，会当迄个支持，所以，迄一日伫总统府门口出来时，我就开始敲电话，两礼拜时间。咱找着大概啦吼，有诶，我看35个立委吼会支持，啊有10个吼，县市长会参选会支持，才两礼拜时间尔，吼，啊当然因支持咱，无一定是讲看咱迄落徛一只巴啦吼，迄当然嘛是因我个人身份啦，我个人嘛叫做媒体大亨啦吼，啊媒体大亨，我要听起来就黑道大亨吼，无啥人想要得是黑道大亨啦，哎，啊所以。如果我来讲讲，你敢无支持？讲你敢支持？咱台湾2357万人有权公投决定台湾政党，我是啊，嘛支持。吼、哦，所以这是爱你讲，咱有这侪立委支持。啊，但是这咱6月16日的活动，6月15日宣布，咱已经招出这侪立委支持了吼。民进党虽然起笑嘞，吼、哦，尤其迄个刚迄个台铭文4月卡电话威胁这台立委吼，我叫伊绝对不敢支持这個。哦，啊！伊6月16日的这个代志吼，啊，6月23日过过一礼拜我就出国啦。哦，啊！伫出国时，咱就看民进党有做侪动作吼。我想当然就是表面来足清楚吼，因就是对咱这个活动吼，采取一款较保留的态度，所以吼，所以这大概就是这个迄个我两家这发展。哦，我两家这要来大家分享我迄个内容的这个意义是啥？第一，绿色主流力量的大结合。像绿色主流力量，你来快支持的吼，咱有两个总统，李登辉甲阿扁啊，伊两个做总统加代表20冬尔吼，那相比蔡英文2冬有较久吼，吼，哎，经过20冬的总统经验，伊感觉讲这条路是可行的，啊嘛是未来行，嘛是成功的，吼，啊内面都包括我想即个平民教授含即个高俊明牧师，迄个在前60年代、70年代，拢是带咱台湾人运动完成。往头前行，无顾着家己的安全危险了，对无？啊，咱有副总统，啊，咱有两个行政院长，啊，咱有5个在野党的主席，哦，顶，啊，咱有5个总统府执政，所以时日后来，我们才发起哩，搞这支持者，哦，卖讲遐尔贵啦，吼，对，因为咱包括是绿色主流，吼、哦，迄个力量大结合，啊，你讲这尔贵吼，迄个35个尔贵，我介绍想讲，人113个一半是50、56个是57个嘛，国民党有做差距，但是做我头一箱毋是咧，国民党24个加11个开个，共多35个尔咧，找袂到3个咧，啊，这也无当这个一个高级数嘛，所以其实反对阵营39个尔咧，所以咧伊得加几个，咱就超过反对阵营。啊，当然啦，小英若讲叫伊无分区的，咱只大部分区的，伊若叫伊无分区的，但拢家己国民党，那么是输啦吼。啊，但是伊要叫这个无分区，伊就家己国民党敢会敢做得到，对无？所以事实上，咱啊用安尼用两礼拜时间所巩固起来，可见，我现在想要讲可见，咱所提因为拢毋是支持我，迄个足久也无人出来，我做土匪，伫迄个做足久啊，对无？所以毋是支持我嘛，对无？伊大概是支持这个想法。如果咱台湾人真正有机会把握这个机会，加做一个正常化的国家，但是这些想法啊，大家吼，你做来吼啊。虽然第一个讲，伊真正会当看到，所有的些人对吼，迄个联络全部集中伫遮吼，所以毋是讲迄个大家演戏，大家拢一样。第二吼，我你讲，这咱这个啥，毋是叫故意的吼，咱伫这台参加伫遮演用的吼。哦，当然，即个我简单来讲啦，吼，比如讲4月前天已经打定13个台湾，吼，啊，再加上即个迄落彭文正主持嘛，吼，啊，即个迄落即个陈水扁伊是有录音的，15人，啊，再包括咱头前李秀仁副总统伫个迄落伫记者招待会伫即个招待台湾弄出来，所以我台讲的，咱即台上台即台人包括说李兆辉2个人，哦，咱昨下就等于。
这个就跟这朋友拍摄嘛吼，一个单单托福系四年的这学生吼，迄算个是算二四分啦。哦，啊一个单单伊人系四年才发生。哦，迄个托福系咧，我台湾真好讲哦。啊，迄个迄个单伊人伊迄像像个迄个才发生哦，包括伊迄将来必成大器，伊讲的这个迄、那个迄、那个内容非常好哦。所以二十岁来看两个人哦，啊三十岁。哦，咱有社会民主党，伊咱讲阿苗嘛吼，迄大概三十岁啦吼，对。啊，有迄、那个迄、那个第六任查囝郑祖美吼，三十八岁，哦，咧三十岁。啊，四十岁咧，四十岁有即、這个迄、那个有啥物啦？四十岁吼，有陈义奇啦吼，陈义奇是对吼，四十岁黄国昌，两个大拢四十五岁、四十六岁，一个台联党个主，唔是一个迄、那个基进党个主席吼，啊，一个时代力量个主席。啊，五十岁吼，咱五十七八岁，也是咱彭文正嘛吼，啊，一个是即个迄落刘伟德，咧台联党主席。啊，六十岁吼，即、這个就是我扛台中美总统嘛吼，台美总统也是我顶个岁尔吼。啊，七十岁吼，咱大概是有刘秀坤嘛吼，啊，就李秀莲嘛吼。啊，八十岁吼，大概就是刘俊雄嘛，高俊明嘛。九十岁吼，柯文敏嘛，啊，就即个李登辉嘛。所以你看，每十个拢有个人做，上起码有人做代表。啊，对我就讲，咱叫高中生，啊，吼，这四十百几岁。所以你看看，你讲人有说教改这选拢吼，每一个年龄阶层拢有人站出来。啊，这坦白讲，我不是讲调过教龄年，不是大家讲，哎，咱来有知影，讲诶代表咱有啥物，啊，叫到尾吹出来，而且每一个年龄老中青一个大结合。啊，第三、哦。你看这个人，你若讲台湾运动吼，每一冬拢有各领风骚。下面六零年代，我像平民教授吼，迄阵那些人吼，伊所做这个代志吼，台湾足球衰亡，我相信这个伊是所提主张，咱这嘛是在主张。七零年代都准备读书吼，你那个读书写的哈，然后是八零年代，咱像就是刘锡坤嘛、刘俊雄嘛、李秀莲嘛。啊，九零年代你也当讲李登辉嘛，两千年你当讲陈水扁，所以你嘛当讲伫台湾运动中，按六零年代到两千年吼，每十年的领导者都在十个老人的这支持者，所以我唔知影讲吼，即、哦這个迄个啥，咱我想要独立建国，咱要救台湾有足侪路，吼、哦，有足侪路，这一条路，但这条路吼、哦，你也安尼来看。看，吼、哦，大家说有一位政府人员改善，哎，用这个领导者来看，吼、哦，咱真正吼、哦、是会当讲的，那是咱台湾人的运动，吼、哦，这个伊这个迄落过去所谓这个迄落啥，哎，流量拢伫这个所在啦。啊，七月十五，咱蔡总统都有来肯定啦，就是因为我们过去的坚持，吼、哦，才有现在的享乐啦。我们这些人，醒了岛人民的这些人的坚持，才有蔡英文总统今天可以做总统啦。我希望我们过去所坚持的，我们现在有坚持的，我们目前的民进党政府会当调解，只要台湾会当调解，就是华国家会当国际社会跟其他国家平等对待。你每年民众要每年偌久，跟我拢无关系啦。但是你若讲一定要让台湾人过得跟电视台的时阵，我一定跟你拼啦，对不对？好。我这边四月一下两个早时阵，咱蔡总统伊拢有做一个录影带，伊遐那时候较早的迄落总统吼，文告吼，啊伊内面伊讲三分钟尔，按头到尾伊拢无笑容啦，我毋知啥伊拢无笑容，嘿，拢无去笑啦。啊伊内面伊讲不管外国世界，外口的世界安怎变化，伊讲咱台湾人吼，一定爱迄落坚持吼。这个家己的道路啦，啊，第一个要紧的就是咱来坚守民主的一个价值啦。我想讲，台湾人家己的路，这是咱家己来决定，也是爱请爱蔡总统决定，别叫来向习近平讲话，对无？我听了感觉遗憾的。啊，民主的价值，咱两千三百五十七万人未当决定家己的前途，这敢是民主的价值？啊，今仔日。咱十二大人民，我一定爱跑到位。台湾那不是作为，我讲我一旦八月三十一啊，
八十个希望这个修改公投完了，啊，咱唔当迄个因为公投完啊修改了咱当公投吼，有关着台湾前途，咱未使有公投，咱要有公投是你，你也无好好和大家讨论讲，为什么要继续公投？公投有啥物好处？有啥物歹处？有啥物吼？啊，这投唔对要创啥？所以，咱来一定有公投机会，咱知这是千载难逢的机会。咱上少爱开半天的时间，反复的讨论各种方面的各路，大家人所有想法拢讲出来。啊，这我确实了，民视当事长，啊，咱结合其他媒体，透过媒体，民视节的人，应该有三四百万台湾人在看民视节目。透过媒体，大家各种正的、负的、各想法，拢讲给咱台湾人听，了，大家人一人一票，去决定咱的前途。哦，咱爱做就是安尼，哦，安尼一直吼、哦，希望咱个民进党政府吼，会当安尼啊了，吼选举吼，认真个去选举，啊来咱来认真个实践中公道。但是咱个民进党政府吼，因听讲着讲，咱也无法度爱做吼，咱准备即个九月底，伫民进党党庆了吼，咱要发动十万个人吼，来台北市个街头来表示咱个心声。啊！民进党政府可能足久无看到这群众场啊，如果你群众场，我嘛看侪，伊嘛袂惊，所以就曝光好，欢迎你十万个人吼、哦、来。无我唔知影讲恁台湾人哪烧，所以由今日咱本来八月十八有一个活动咧促销啊。既然政府吼、哦，伊希望咱会当有十万个人吼、哦、来到台北市的街头，让伊知影讲咱有支持吼、哦，所以咱就决定吼号召十万个人吼、哦。我嘛希望咱在场咱所有人，既然吼、哦，我来到这里来。啊！恁安尼风无遐大，再来到遮，我希望到下年到伫台北市吼，我嘛才看到恁的面啦吼。但是我伫遮，我要甲蔡英文总统，伊2023年吼，伊所讲的话吼，最近咧流传的一个录音带，讲给大家听。迄个时阵，因为2021年伊打输了总统的选举嘛，过几单吼，伊讲，那是伊吼一个总统啦吼，予伊的人民，予咱的人民吼。爱上街头吼，来表示抗议吼。这款的总统吼，应该要感到羞愧啦，吼。伊讲，伊有当时啊，伊安尼想啦。假使讲去年当选总统的时，伊的时阵啦，哦，啊，假使讲伊也变作讲对人民的痛苦吼，拢无啥物感受的人啦，吼。啊，是讲予台湾民主陷入危机的时阵啦。伊讲，我若是变作迄款的总统，我相信咱台湾人嘛一定会惊低头吼，来台湾抗议啦。即卖民进党政府所做的就是照顾蔡英文总统2023年讲的，伊希望咱的人民惊低头吼，行来到伊总统的面前吼，大讲咱台湾人2357万人，咱有权利决定咱的前途，唔是其他人。就赖清德院长讲的，我们2357万台湾人，我们要决定。台湾的前途不是你们的113位立委，哦，那大家做了发表好不好？泽武很少有人一直鼓掌的，所以他这八年来哦，唯一一次，有人可以喊那个。动算那跟全局长动算后啊，后对不对？因为在做的那其实是也是很难得的、啊、因为泽武的属性比较讨论性啊、温和啊，但是还是被我们郭董事长煽动了起来、哦、所以他基本上是一个很强大的煽动家、哦、那你可以看到，当他在谈这件事，为什么会被挑起来，大家会不由自主的鼓掌，因为他谈到了我们的焦虑的东西，他谈到我们的屈辱。其实我们在讲蔡英文的维持现状，大家可以知道，一般我们在谈维持现状有几个维持现状，一个是维持台湾可能被中国统一的现状，就是不断的崩坏的现状；一个是维持刚刚是台湾跟中国互不隶属的现状，维持台湾民主的现状、民主自由的现状；第三个是维持台湾走向独立的现状。那可是呢，在我们对中国的压迫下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维持的可能是维持一个持续被打压、被羞辱的现状。如果我没有作为的话，这个也是鬼红鸭。有时候我会觉得，钱也赚够了，民视董事长啊，哦，然后又有社会名声啊，又是台独的前辈啊，
在他这一辈子里面，又是一个很台湾很重要的传奇人物。其实他不需要去扮演那个不讨好、吃力的角色，可是他为什么要去做这件事情，而且让人家讨厌？或者是，可是我觉得在我碰到的一些独派前辈，他们都有个梦。那个梦不是，我觉得有时候他不是说他们很有理想性，而是在某个方面，我更愿意称之为他们在追求某种心中的浪漫，或者是说他们也不是真正的在追求好像理想的伟大，他们在追求的是一个作为人基本尊严，一个要寻求一个自由的想象，让这个自由，因为台湾在过去的历史里。听他来讲，一直被打压、被屈辱，他从来不是一个字，不是一个被尊重、然后被承认、然后被平等对待的国家。也是因为这样，我们知道台湾人值得一个美好的国家。不应该是有我，因为如果这个国家不够强大、不够好，其实他没办法保护我们人民的。在目前的危机越来越多的时候，其实也可以看到，当然我们可以了解了，这个民两政府他们可能用维持现状的方式啦，来保持某些的稳定。可是我们觉得有可能吗？在目前的这个策略来讲，他有办法去团结所有的台湾人民吗？在年底的选举，我发现有其他不可能。大家也可以看到，所以说民两政府包括。最近在做的这种冬奥证明，你是否同意台湾队为全民申请参与所有国际运动赛事，以及2020东京奥运这个议题来讲，民进党是没有动作，连这么简单都不敢，连可以凝聚整个台湾人民的事情他都不敢的时候，你觉得他有办法继续完全执政吗？其实他有时候他没有意识到一个台湾人民的失望，这个不是他嘴巴说的，他必须要具体来做。我也觉得民党在那种态度上面是好的，他们也真的是有想要做改革，可是你的阻力实在是太大了，他没有办法真正做到。他可能我们可以很善良、很体贴去考虑他这个完全执政还有他的困难。可是我们要想说，他用什么来团结所有台湾人民？没有办法。冬奥证明的公投还不错，独立公投这件事情，其实它是可以操作很好的杠杆的。如果你够聪明的话，在这么好的时机里面，这个独立公投这件事是人民的声音，他只要回应人民的声音就好了，他可以再把所有团结起来。不然如果没有，我在想啊，如果没有这个独立公投，他凭什么2020要完全执政，还可以继续执政？他用什么来团结？因为他在内政里面一定会不断的被打压，不断的反情报，那些情资，那些所有不同的负面消息都会打击他这个本土执政。然后按照我目前的情况下，大家想一下。如果今天大家对民进党失望，你觉得在2020的立法委员选举，如果没有过的话，国民党就会再回来？按照目前的选制，所以我们要去想一件事情，就是说，因为有时候民进党的这些当权者的时候，他们批评郭培鸿博士。批评的非常严重，就是说他们觉得说啊，你就是来乱的，那个不能成功啊，就是。可是呢，为什么他号召了这么多人？因为他忘记了我们在座的这些人，曾经就是支持民进党的人。他怎么样去团结这些人？发现没有办法。所以为什么中国非常害怕，比如说冬奥证明那个？冬奥证明其实没什么了不起，他就是他还是在一个中华民国体制下面，他没有更改过中华民国宪法，因为中华台北不是一个国民，我们只把中华台北改为台湾，这件事他们就吓得不得了了。中国国台办在三月的时候就发了一篇，又通知国际奥委会，然后又在5月30号的时候又开始破国台办的时候，针对这么小的改更名的事情，提出了大力的批判。
然后威胁蔡政蔡英文政府。啊，如果你持续接受他的威胁，当然人家就觉得你很好威胁。如果你是容易被打压，你是不会还手的。然后你不还手没关系，可是你叫你旁边后面支持你的跟着吞了你。你觉得我们应该接受这样的屈辱吗？我们没有，我们只是决定我们的国内事务而已。是他们来干涉我们的主权，然后我们没有声音。那在这件事情来说，大家可能也要想一下，就说我们做的这个独立公投还是可以谈一下，因为之前比较讲，独立公投就是用从独立这个名字在做文章。可是你想一想，独立公投其实我们有时候讲说，谁是台独分子？台独分子不是我们定义的，有时候是敌人定义的。只要你不屈服在中国的威胁下面，不成为中国的一部分，你就迟早会变成台独分子。可大家没有想到这一点吗？以为台独分子可能就是郭佩侯，就是他，把他打为激进，没有用。当然你们都是，比如说今天这样拍完以后，大家都是啊，都表态，对啊，你可以切割吗？如果你愿意切，如果这个切，他就让你想要切割，让你害怕，这就是独裁者最厉害的地方，让你恐惧。我们好不容易，你想看看，在韦宏天他们在那个当时的时候，台独人士真的一小撮人而已，一点点人而已，他们都敢拼敢冲，不要命去做这件事了。我们现在又享受民主的成果了，又更自由了，不大可能因为言论自由被关了。结果我们什么都不做，你不觉得我们会很丢脸吗？年轻的一辈啊，前辈当然他们努力过做这件事情，你不觉得我们享受更好的生活，我们会不会变成撩撩劲啊？被父母宠坏的小孩子，不愿意独立自主，不敢去反抗，这个其实是一个集体意识的问题。那如果说我们不再透过这个独立公投的运动，其实在某个方面也是把整个所有台湾人再集结起来，因为他们的精神必须要传递到下一代，他才可以用不同世代来共同保护台湾人。那如果我们不决定，就是被决定。虽然在存在主义上面，我们讲说不决定也是一种决定，跟在哲学星期五常会讲到，但是不决定在现实上面就是被决定。你说维持现状就是不决定，所以呢，你就会被别人现状所决定。我们在这里在谈，今天刚请韦宏天，他在过去这几十年来，就是做了这么多的事情，当然是其实他什么都可以不用做了。我脑袋在想说，他做什么？他不要做了，他已经付出这么多了，他已经成功的美好的一仗已经做了，他干嘛再出来做这件事情？要权力吗？这很奇怪嘛，要权力干嘛？权力本身就是一种枷锁，它只会让你不自由。可是，在做这个独立公投这件事情，有另外一些人，他们会讲：你不要谈在名词上的争执，因为之前本来还讲说要做自觉公投，你大家同意自觉。同意人是可以自觉哦，那台湾人民应该自己决定未来自己的前途。然后好，我们每个人都同意台湾人民可以决定自己未来的前途，2357万决定自己的前途。可是我们没有手段，没有方法。那帮我们决定，就是刚刚韦宏天他刚刚说的，帮我们决定的是谁？是戴医师、戴医政师的人。他们真的决定了？他们有帮我们决定吗？现在有一个很好、很正当、和平的方式，比如说你不修改公投法，你要用什么？我们就会不断的延宕下去，这些独立的事情就会不断的延。什么台湾要独立这件事就会延宕下去，因为公投法不能修改宪法，它违宪啊。这个公投这个东西只能处理国内事务，不涉及主权啊，这样。那所以因为没有方法，所以你永远不会成为一个独立的国家，你永远会在中华民国体制下面。
这是你要的吗？所以在某个策略来讲，从策略上面来讲，你只有在一群人大大的集结出来的时候，也才可以让蔡英文的政权去顺应民意去做这些事情。如果他不能做，可以里应外合。刚刚沈拜刚刚讲说，哎，蔡英文也是本土政权啊，鬼龙鸭之间也充满理想性跟浪漫性，那怎么里应外合？他当然也有可能，但是呢，现在目前是剑拔弩张的情形，所以我们就是表达，因为我觉得民主政治最简单的，表达自己认为对的立场，然后集结在一起，把它表达出来，我们才有办法走上下一步。好，我们因为哦，趁鬼红鸭还在的时候，我们再留个有三个问题哦，我们称不同年龄层的好不好？那个六十岁以上的亚秀，好，二零，这几位有几个要问的？好，二零，两个好不好？哦，咱可能啊，差不多三十几分钟就好，好不好？我从好，等一下。好，我刚才预备了哈，没掉嘛哈。蔡英文啊，我讲哈，我三点嘛，第一点嘛，蔡英文啊不值得同情啊。那台湾选政要是司法改革啊，司法是那个正义的最后一道防线。你司法不改革啊，那你一切的改革啊，那东西啊，空口说白话啊。那现在83塌陷的那个民调支持率哈，主张陪审制啊，那蔡英文故意采用那个什么参审制，陪审制凌驾于民进党党纲，所以蔡英文的改革啊，他不敢动司法，不敢改革司法，他是用错人、做错事、走错方向，这第一点。那第二点啊，那我要跟那个郭佩宏先生啊，我要提一个建议啊。希望郭先生来阻挡，组一个政党哈，2020年跟那个民进党笑哈，哎，我干嘛是安尼嘛？那你不要再寄望什么那个，你现在不要寄望那个什么赖清德了。你如果寄望去潮流啊，你会非常后悔。我认识他们40多年，我被他们斗争的体无完肤。那第三点啊，刚那个视线嘛。制宪，我说制宪新宪法已经制定了不知道几十部了啊，那个台湾教授协会制定过3部了啊，说你要制定一部新宪法干什么？啊，如何实施？哦，你说要公投，制宪公投啊，我不知道要拖几年不知道，那制宪又内阁制又总统制嘛，已经讨论三四年了，所以我希望郭先生啊，组一个政党啊。那2020年拿下这个政权，那个57%的那个选民啊，民调啊，那个前几天17日啊，在台湾人民10秒钟啊，他们说57%的人民希望我新政党出现啊，取代国民党、民进党，所以我说郭佩宏先生的组一个政党啊，推出总统候选人。那2020年以后啊，一起干掉，没错，我觉得宪法可以调整，谢谢您了，多谢。主持人的功能就是控制大家，所以我不好意思。来，来，不要紧，共姐，先和太太共姐哦，好，三十秒哈。我咧想讲吼，为什么公独立公投咧执政者拢唔干完？你是安怎？因为独立公投人过的时是毋变成台湾国，啊，台湾国的时阵总统是啥物？总统，中华民国总统嘛，刘伟嘛是，所以才拢爱下台。啊，就是重要，就是安怎呢？因遮即马国党来讲，即马伊拢前面执政啊，对无？伊若安尼时阵，独立公投若过，伊从全部下台，而且即马民调这么低，所以伊会惊。所以我感觉讲吼，蔡英文总统伊若是一个智者的话，他是一个政治家，他应该怎样？不要捧独立公投过，被迫下台。伊即阵就是讲站出来。然后引导立委跟所有各县市长，哦，从北到南都绿色一片，走引退，然后第一个选台湾总统，选立法委员，台湾立法委员就是创家，那我们就证明了，我们就独立了。你讲的这番话，蔡英文现在正在看，好，你给了一个很好的建议，好，谢谢，好，来，对，我们给先生好不好？民调已经飙升了，然后全部他们都
因为他们当时，要不然他们就玩完了啦，跟国民党一样的玩完了。来，我们给寺庙。你看我们的前辈都很有活力，对不对？好，给他们掌声一下，好不好？好。这么少年哦，我们参与文化运动，不但独立建国哦，坚持到做，这我表明。第二哦，咱今是进入到台湾命运关键时刻啦，咱得国民哦，迫使引领台湾人要独立公道，正面路线，会愈愈咧，还是讲自身拢好。这是咱英文的领导人引导这因这群的台湾人，这群的少年，要接受台湾民主运动建构的另外新的历程。当年阮是对抗着国民党的独裁，今日咱对抗的是本土政权，你若要讲是堕落派，诶，即个势力结合着国民党诶，迄个啥，迄个江南文化，造成台湾未当进步。但是，如咱台湾诶历史、历史，像郭伟宏，你若是真正是台湾，会当你千秋万里，毋是为着。一是理性的建国程序，也是感性的程序，那个情怀。如果蔡英文，伊若真正是潜在理想主义的台独运动，因为伊是伫个体制内有真侪爱处理的，咱在体制外，咱是咧拼命去跳。所以我希望讲九二九十万人的运动，是呼吁台湾人，结合台湾人和谐的。善良的势力要对抗分裂的系统，咱台湾历史解放史来对农庄的分裂，农庄分裂为日本时代的历史，文化也为什么在闽南乡？十八个村，十八个村。好，所以，我希望今日咱的领导者也是一道为康德来对取得教训，从两利背反来对看到台湾的希望。彼此相人为国，但是咱那个变爱伊爱伫内心当中坚持咱理想，咱唔是用来推翻着咱家己，咱就有成个本土政权。如果四年，过四年的时候，伊才那个主张者，但是我唔是支持伊，我是支持郭佩宏教授这种态度。但是我希望是咱是一个古董善良与台湾建构一种势力结合。有机的连结，吴瑞仁教授可以讲的，生命有机，想象共同体，咱台湾的同化运动、在条运动，奥运想象共同体，台湾生命的大结合，拜托各位，拜托各位。好，新会长。我们合作的代志吼，我非常欢迎你来讲，啊，今日等你来呼吁，因为吼。这个联合吼矛盾的解决吼，拢爱警察人随开，已经嘛占有国家的暴力啦。咱无咧，咱上联合的，咱什么都无咧个吼一个个人。所以你如果真正吼你所讲的是你所想的，你起码来徛起来啦，蔡英文总统讲，唔通用国家的暴力来欺负我们人民啦。咱人民已经受过了，伫国民党统治、建立统治，咱来坐落，咱来自焚，咱来当争取一点一滴，让起来，大家人会当坐当吃。安尼讲，咱无惊吓，过呀，安尼讲，该抓去啦。十年以上有期徒刑，就歪就是无期徒刑啦。啊，你大家听我讲话，两年以下有期徒刑啦。今仔日所有的咱伫个政府顶头，啊，咱要求是讲，给咱一条路。哦，咱会当人会当出声，我就家己接受。所以你如果希望，你所希望的咧合作会当发生的事，就是希望我们目前的民进党政府不要再像国民党一样，让整个台北市充满了巨马啦。我们已经是民主国家的时代，台北市都是巨马，到底在做什么？所以你怎么能让咱台湾人民啊，感受不要再用巨马对付我们，不要再用国家暴力对付我们。如果你坚持用国家暴力对付我们，
十岁，到四十岁，然后今麦萧小燕老师你做代表，好来，哎，还刚刚还有位，能帮我传一下麦克风吗？我可以体会到郭佩宏博士的用心，因为陈炳通去美国去弄了个很莫名其妙的演讲，一下是 Mainland China， 你怕不够 China people so of China， 大家都搞不清楚，连下面人都搞不清楚在干什么时候。接下来我在想，他们已经有一些人在要所有的菜席会，所以对于台湾的前途，这个时候我们为什么要让这样子的人去决定我们到底要怎么样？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最近会很忧心的事情。感觉很像那个金正恩模式了。对，先跟习近平见完，再跟川普见一见。这样子，然后而且问题是，你去见的时候，你头脑当然用台湾不是很简单，你就是拗口到让下面的人调和，这就让我们觉得很可怕的一件事情。如果我们这个时候不在九月份或者是八月份的时候，我现在就只有一个忧心了。八月底，如果八月三十一号他们的那个修改过渡法，那一群立法委员当初说要赞成洗掉岛的人，然后到时候他们不签名，因为民进党上在高层的压力都不签名的时候，那我们要怎么办？那接下来可能就是我们就是九月份就展现我们的实力，去上街头。我们必须要给我们这个政府一个很大的压力，就是我们要我们自己的国家，拜托用台湾的名字，没有什么难的。那我慢慢改讲，近前戴清德有找我们一些北社人去见面，可是既然给我们的条件要求说叫我们不要提喜乐岛，那我就觉得为什么你们不那么怕喜乐岛？因为喜乐岛代表大多数人的声音，因为大家有个想望，大家希望台湾就是台湾，我不要上面的中华民国，那是非常可笑 ridiculous 的，而且会陷入台湾人会在中国内战里面永远都无法脱身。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好，我剩下一秒钟，我就跟大家讲一下。郭佩宏博士或者是习大党联盟，不是要跟这个政府来作对，而是要拜托大家再给一个理由，让台湾人能够再团结在一起，让大家往前走，不是就为了我们，也为了我们下一代，也是为了我们下一代。谢谢。好，谢谢。我跟你讲哈，现在我们的政府他创造了怎么样的理由？你看。像美国这么支持我们，为什么？就是因为我们保持现状，我们很理性。所以你看，美国的经济到台湾海峡来，这都是我们暗中去努力的。各位，请我们的政府不要再骗我。我在这讲了，就讲今仔日，规个国际社会已经表现对待我的支持。如果咱台湾人都无把握这个机会站出来，说出我们的主张，主张我们的这个权利的时候，那个有史以来最好的时机就会这样白白的错过。所有的国际社会在向我们招手，希望我们可以加入国际社会民主自由的一个阵营。结果我们的政府因为对中国的害怕，他在那个地方为了对自己权力的迷惑，因为想要继续执政，因为想要做什么？不敢有任何对我们前的一个主张，让我们台湾人因为我们的总统没有准备好，因为我们的政府没有准备好了，因为他们只顾及他们个人的这利益，让我们历史上唯一一次仅有的这么好的机会就这样白白的错失。好，今天美国政府、今天日本政府、今天国际社会都在向台湾招手，希望我们回到国际社会，咱台湾人爱家己站出来，标准咱的心声。咱的有机会斗争到正式国际社会，跟世界其他国家平起平坐。今嘛，我咧讲，今嘛有G20，我相信台湾也是一个正常化的国家，咱一定会当加入去G20，变成G21。啊，大家想讲，咱要来做，我来各位讲，咱头先讲到我们的日本免签证，这吼，咱有诶讲到，我们咱伫世界各国，咱拢免签证，它是怎么做来的？一切的开始是代表人民的科世界博士，沿着驻日代表先2004年到2008年，由于日本全登固，以东京一带比较比较稳定，所以以四天的时间，以一天300几条，另外一个国会议员也欢迎的，也到伊的选区，伊也演讲，和迄个国会议员进行，所以到尾一个再一个，得到美国国会支持。才给台湾免签证的位置。你来这个你不能免签证了，第一单台湾来到日本有300万的人，所以
遐国家拢目睭红啊，哈，互台湾免签证有遮大个好处，所以一国又一国，因安尼即个互咱免签证，所以咱台湾护照即摆较遮好用。今日独立公投，伫咱独立公投过那一秒钟，咱就是独立的国家，但是那一秒钟我们还没有脱离危险，有人变即个派出兵会上吊，吼，想办法，吼。因要来搞冲到这里，啊！谁伊要来搞冲到这里？因为咱规百天国民党就也好，民进党就也好，拢讲咱是用国人来解决国嘛。所以讲我啊，这个规百，有这规百无主的，当然伊就敢好想要好讲嘛，对无？所以当你要讲我家己做个主人，伊当然想要代价的。所以迄个时阵是咱有危险的时阵，所以伫咱独立迄个公投了，咱就爱把握机会，赶紧来找国际的支持。吼、哦，但是中国要讲台湾，像我这分析，无遐简单。中国也有在讲台湾，我跟你讲，伊哪里来在讲台湾？明仔载，伊袂带咱到明仔载。所以咱一定有一定的时间，咱有这个时间，按日本做起，按美国做起，咱让世界主要国家一国一国，吼、哦，咱来实现先。啊，咱就当确保咱独立建国问题，吼、哦。啊，你想看卖，如果咱做这個，咱袂影响到民进党，吼、哦，伊继续伊咧政权的些问题嘛。我真正完全拢无都想讲，即款的物件是爱袂当合作。所以当咱失败，吼、哦，恁大家讲就讲，咱敢要甲蔡英文政府政府合作？哎，二月二八到即个时阵，咱就是拢在等，咱希望政府互咱有公道的观念。啊，即款的要付出少白话，台湾行到即个时代，咱两千三百五千万人袂当决定家己的前途，你是要讲消费性？十四个中国人要决定台湾的前途，咱无爱。啊你，你戴清德，你讲什么笑话？说2300万台湾人在经济自由前途，你敢有？你讲台湾讲113个人未决定啦，对不？大家讲看卖，为什么我们没有权利决定自己的前途？我是就这点，吼、哦，就这点，你要回来政府来解交代。台湾人真侪人坐落，真侪人付出劳费代价，今日现在来掌声。咱无要追究228，你中国人台死偌济台湾，咱是优秀的祖先。但今日给我们共同我们自己全体的权利，无爱甲你拼到底。咱袂使，咱要继续做乞食。哦，谢大人。啊，归大人。谢大人，然后有五强强感激，就说其实。要收郭董也很简单，郭董吧，他就不用拼命了、哦、所以我们赶快为了要救他、哦、所以为了要救郭董，所以我们赶快让公投法可以过，让人民可以决定。因为其实你可以发现这个是一个，如果你是蔡英文政府，郭董是一个潜在的威胁。就把政府了，台湾的通知者是客家政府了，爱去把客家政府去吃，做去吃。你影响到伊啊，吼！你影响到他的内在的澎湃，吼！哎，我们现在是说，等一下，吼，等我们再来，还有一个，在三十几岁的，哎，刚刚那个还有朋友对不对？好，来。各位很牛的，台湾独立建国的前先进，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有一个问题想要请教，还有一个小小的建议哈。这个问题就是讲，咱即摆你讲这个大陆公道吼，其实我即摆敢若还袂真具体、很具体听到这个独立公投的主文的内容的哈。当然就是说，这个也许还可以再讨论的哈。那但是我在想，就是说我们现在在推动这个独立公投，其实如果能够早一点把这个具体的主文。能够更具体的哦，把它讨论出来的话，也许我们在就是争取这个修改公投法哦，或者是说要推动独立公投这件事情，也许会更容易凝聚大家的一些共识。那这是一个部分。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就是我们现在要推动修改这个公投法来争取这个独立公投以外哦，是不是还有一个可能性？因为其实现在的公投法，就我所知，它有一个所谓重大政策的公投，那是不是我们有另外一个可能是说，我们另外提一个是说，比方说这个内容是请就是你是否同意请政府推动
修宪或制宪，来哦，就是建立，就是来将台湾国家证明为哦台湾国，或是把我们的疆域确立为哦台澎金马及其附属岛屿，哦，透过这样子就是重大政策的公投的方式，是不是也是一种可能的方向？啊，那我想这是我的一个问题，一个建议。我们这个哦，这个公投主文呢，我建议我们不要在这里讨论。啊，我们现在因为我们这个讨论还需要一个专家来帮忙。对，那个我们现在在争取的是我们要有公投的权利。那有关独立公投，其实我是叫独立公投，是因为我个人希望台湾能够通过独立公投的方式，在世界上其他国家接受我们，让我们变成是一个正常化的国家。但是迄原子构造，为虾米？咱要讲到几啊国家真多物件，会有足侪不同款想法。咱即摆原因是因为咱袂当公道，所以你讨论迄特别结果，就咱是讲，如果伊不出来选总统，你讨论总统好选第三啦，讨论偌济嘛无卡多。所以咱即个时阵，咱要要求的，我即阵时啊，我有代表出我受气，我会继续互我受建议讲，咱拍拼遮尔久，咱牺牲偌济人。结果讲到到尾啊，咱绿色完全执政，结果我们2357万人民的基本权利被剥夺了。我跟你讲，在这多数的每一个人，拢有2357万的权利，不能少于哦2357万的权利，决定咱家己监督。但是同款，嘛无人比2357万，包括蔡英文总统比你还侪。没有，不是讲伊113个，会当113分自己的权利决定。这我就做一件管理，当这管理肯定，咱就当唔免大家动刀动枪，唔免我管大声细声哦。我相信先生，咱做爱好操作啊。我既然咱来接引来，就是希望咱当团结咱全部力量嘛。但是伊既然伊加个国家的机器，用国家的机器，用伊多数的暴力来来傲慢来。咱这是阿公，咱没有这款管理啊，但有这款管理了，咱咩啊来公道？我说，我就讲话讲，上届来各位熟客，啊，地方咩啊用啊好势，这得爱集思广益，啊，大家讨论看卖，啊，各位，咱来共同来上好地方，上安全的地方，啊，是讲时间要啥物，咱就在讨论嘛。所以我才回公道进来，哦，有人害我嘛，讲我都支持你公道管理，但你讲道理公道，有点保留。啊！讲你敢袂当卖讲，我讲我袂使卖讲啊！我也不是政客，政客就讲啊，我一步就无来。无，我主张公投权利，是因为我认为我们要透过独立公投，这只是一个形式嘛。接下来我结婚需要一个公开仪式，我需要一个这个形式吼。伊在世界迄183个国家讲，咱甲你同款吼。我人口都是280，但是我甲你同款，我有这全民的意志，所以我会当加入一个国家。我是甲你做这动作，这是我的主张。但咱其他人的主张是安那？咱得要超过一个和平理性的方式。有这个吼，所以我讲的绿色完全只是形式，让我们和平的建立一个机制，就像我们可以选总统，就像我们可以政党。政权轮替，既然咧是安尼，民进党政府无来，互咱用公投的方式，伊决定家己监督，为什么？因为伊咧想要开国干嘛？他想要投降嘛，是不是？咱大家无要投降啊！他之所以不让我们公投，是因为他没有信心，他想要投降嘛。我咧想看卖，蔡英文要跟那个习近平要讲些什么话？你快点，你不要看到金正恩跟川普讲话很羡慕，他想要这种国际的瞩目。但伊无想到，金正恩伊是共产主义落后国家，所以伊也在讲川普讲话。川普是民主自由国家世界强权领袖，伊也在讲讲话。虽然那个就惊奇的，唔知是真的是假的，但是大家肯定以求向以上进的努力嘛。该串联中央们，别搞习近平这个啦，你没有啦，你没有世界民主国家对台湾五杰英雄，原来你要拥抱你的敌人了。所以，咱台湾的前途，搞好一块一边啊，已经来了，这就是关键。他们当然有权去做这样的决定，但是有关我们这个国家前途的重大决定，哦，这个不是公文起来。今天蔡英文总统是我们选出来的总统，作为选出来的总统，而且300多万票，多了1200-300多万选票投票，还有他的责担心。我相信咱大家在座每一个人，那是2016人。
一夜十六路，你今天都来看到创业五洲三洲洲，都来看到绿色，绿色加绿伟啊，是不是？我们那一天都很感动，台湾出红天的，那以后会较好幸福啦。我每天关心这个代志啊，但是没有想到两年过了以后，我们彻底的失望。啊，因为国家的前途虽然是总统，但因为这个事关我们子子孙孙，鲁公爷所作所为，巧毁我们人民的户头，他没有好的正当性。今天你透过以修正的公投法，你知道我们非常讨厌国民党的两岸公投法，所以他去修正公投法。但是他把公投法修正的只有113个人可以建立台湾的前途，他开什么玩笑啊？今天我们台湾人怎么可以接受这样？对不对？我们每个人有我们起码的这个权利嘛。所以今天各位，你想看嘛？今天他只要给我们的公投法，给我们的权利，我们为了希望公投，不要公投错了方向。大家都爱留这物件，啊，这物件在那时候立的规定，2004年，陈水扁选总统的时阵，手牵手安尼，到尾帮助陈水扁连任对无？今仔日以后，无咱有一个迄个公投法，无咱会当去杀动人公投，要杀动人公投无简单啦，我爱过了百万人同意才过的，迄是足大的群众运动，这个群众运动拢会当帮助民进党去巩固伊政权，这变形球完全有理敢是？但是要以国安呢，去选择要开掉我们的十万民众来到总统府的面前，然后大家每一个人到总统府，每一个人一把尿，你想要看这个神官干干？尽快的总统，我们交给他领导，我真的会担心的。所以我是希望大家来出声，因为我们的声音不够大，所以总统府他们躲在这个总统府，他们以为他们做的是决定，他不晓得他正在领导台湾一步一步走向死亡。现在台湾的情况就是温水煮青蛙，那几天几天那种注释啊，我们搞不清楚。好、哦，所以我今天讲的是讲，你也万万的同意，不过起码是来讲，我们有权利建立这个前途。在座每一个人，不好意思，那特鲁加呢，我声嘶力竭，我叫你看你这，我不能参加我今天干活，我好不容易得到了某位朋友的，我又赶过来，对不？他可是公开很悲哀，今天我们在场没有一个人。有权利决定台湾的前途，啊，你讲对，那不干你讲对，所以我诚挚的呼吁大家跟我一同站起来。我们今天的9月29号，至少赶快秀个人场，我们到总统府的面前，既然小英政府那么喜欢看我们，我们就10万人大家前面去，说我们建议，我们有权决定台湾的前途，来过来好不好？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大概会在我们可以留到5点左右，那所以如果大家愿意哈，可以继续留下来。那伟宏，他刚刚喝口水，他水喝太少了哈。公阿最个专泼嘛，我们公阿讲，那其实他也给我们很好的鼓励的啊，就是你还可以看到一个民主前辈，还是为了台湾的前途，以及他很深刻的去思考这所有的每个的观点，然后有危险啊，有以及我们下一步要往哪个方向走。所以希望说大家能够在日后能够继续跟他有一些联系，有一些活动，协调活动，然后929，哦，他已经讲了929就是要到台北市来，哦，那欢迎大家到时候街头见，哦，今天我们哲学杯星期五先到这里，啊，谢谢大家，再次热烈掌声，谢谢各位。